各位评审委员好，我要是教的是跳远。来，各位小朋友大家好。班长，同学缺席的或者是请假的，好，全班到齐。那么同学身体不舒服或者是受伤的，好都没有啊，代表了我们全班呢都非常的健康啊。老师呢在上课之前呢，还是要提醒各位同学，再等一下。 我们上课过程当中，如果你有觉得不舒服，突然肚子痛的，或者是受伤的啊，一定要举手来告诉老师。那千万呢不要怕，不好意思哦。我现在准备开始做软身操，重要为准，呈运动队形上开。啊，待会呢我们会做到跳的动作，所以今天会加强你脚踝 以及膝关节的软身动作。好，脚踝绕往预备，开始，1、2、3、4，来正尾，脚踝呢再绕大圈一点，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、3、2、3、4，来直心，双手压在大腿，伸直，压下去。 4、2、3、4、5、6、7，停。好，请各位小朋友到中间集合，坐下。啊，在上一次呢，我们已经介绍了跳远这一项运动。啊，跳远呢，它的流程呢可以分成4个部分。好，第一个部分，有哪一个小朋友呢可以告诉老师的？好，子欣同学非常踊跃的哦，来，子欣。 好，子欣呢非常的棒。子欣说助跑啊。第二个呢，是不是起跳？起跳之后呢，有一个什么动作？好，重育。哇，重育呢非常的棒。重育说呢，空中动作。那最后呢，好，全班一起讲，很好啊，就是落地。所以跳远呢有4个流程：助跑、起跳、 空中动作，最后落地啊！除此之外呢，我们是不是来练习了一些原地跳的动作？有屈膝抱腿跳，还有一个这个高难度的哦，子欣还摸得到他的脚尖哦。来，子欣是什么？很好，子欣说有分腿跳啊。最后一个呢，我们呢都非常的厉害，还有立地跳啊。今天呢，我们就要正式的进入 跳远这一项运动啊，老师呢要教大家如何来做起跳的动作，让大家呢找出自己的惯用脚啊。什么是惯用脚？简单讲呢，就是你最有力量的那一只脚。那起跳动作呢有4个动作要领：抬、摆、跳、蹲。好，抬呢？ 也就是抬腿、摆，手臂摆，第3个跳，单脚跳，最后呢，落地。啊，老师呢在这做一个示范以及讲解。好，第一个抬腿啊，抬腿的时候记得你的小腿以及大腿呈现90度。还有小朋友怎样？往后勾。 那往前的时候呢，会写出一个数字7，那往后数字2，所以数字7呢才是抬腿的动作啊。第2个摆，好，摆手啊，摆手预备位置呢一定在身体的后面，这样子往前摆，往前带，往上带，才有力量往前跳出去啊。如果呢，往后带呢，我本来往前跳，可是力量呢？ 往后了，我就跳得不远了。第3个，好，跳，往前跳出去，最后蹲下去落地。好，老师呢再做一次示范。好，抬，记得写出一个数字7，抬，往后预备，跳，单脚跳，最后落地。 那接下来呢，换各位小朋友呢来做练习哦。好，请各位小朋友来起立，
上开。那我们呢，现在呢，起跳动作呢，练习开始。好，抬腿，记得小腿以及大腿呈现90度，写出一个数字7。好，摆手，手呢放在后面，来摆手。好，单脚跳，准备咯。好，跳，落地，蹲下去。好，再一次，好，抬腿，来正位，腿呢再往前，好，再往前摆，写出一个数字7。好，摆手，直心，你的手呢，再往后修正一下，再往后，很好，注意咯。好，跳，好，落地蹲下去，好啊，美翻，哇，蹲得特别低哦，很好，缓冲一下力量哦。好，最后一次，摆，好，蹲下去。好，请各位小朋友到中间集合，蹲下。刚刚呢，我们做分解动作练习的时候呢，还有一些地方呢，我们需要做修正的。老师呢，这边做一个说明。来，第一个，抬腿。什么叫抬腿啊？是把双脚，把脚呢往前抬出来，小腿以及你的大腿呈现90度，写出一个数字7。那刚刚正尾呢，往后勾了，变成一个什么？数字2。所以呢，抬腿的时候记得你要写出一个什么数字，很好，也就是数字7。好，第二个，摆手。摆手呢，预备位置要特别注意哦，在你的身体后面来做摆手，由后往前往上，带起来，这样子呢才有力量。指心呢，刚预备位置，放在前面的，再往后修正一点，这样才有力量往前带出来。像刚刚美方，落地的时候呢，蹲得特别的低哦，这样子呢，可以缓冲一下力量，也让你的脚呢，不会受到运动伤害。那接下来呢，我们将进行分组练习的动作。希望呢，各位小朋友呢，针对老师刚刚所说的小地方呢，下去做修正。各组呢，组长呢，以及组员呢，可以互相讨论，如何找出自己的惯用脚。那么现在呢，分组练习开始。对了，正伟这一次数字7，写得非常的漂亮。好，摆臂，好，跳出去，很好。好，指心，好，指心的预备位置，来，手臂预备位置，对，在后面的，很好。好，用力的往前摆，好，摆跳。美方小朋友，老师呢问你一个问题，你的惯用脚是哪一只脚啊？好，美方同学呢，他说呢，他的惯用脚是左脚。第三组小朋友，赶快哦，动作快一点哦，找出自己的惯用脚。好，第四组，哇，天胜组长呢，还会呢下次动作要领，让同学们练习，很棒哦。好，各位小朋友，动作快一点哦，赶快找出呢自己惯用脚到底是左脚、右脚。好，请各位小朋友到中间集合，蹲下。刚刚呢，我们做分组练习的时候，相信呢各位小朋友呢都已经找出最有力的那一只脚，也就是惯用脚。接下来呢，我们将要进行今天的重头戏，谁是跳远高手？比赛规则呢，从前面的这一条白线往前跳。各组呢跳的最远那个小朋友，就是我们今天的跳远高手。
4位小朋友是我们今天的跳远高手。好，各组准备好了吗？好，第一组请就位。好，预备，腿抬高哦，手臂用力哦。好，跳。哇，正伟呢跳得非常的远哦，很好。好，第二组同学们加油。好，手臂预备。好，跳。哇，这一组呢是子欣。哇，子欣动作呢，修正非常多。好，第4组，预备。好，跳，加油，很棒哦。好，比赛结束。各组的跳远高手呢都已经出炉了。其他小朋友呢，其实呢都表现得非常的好。像一居同学呢，刚刚在做动作的时候，特别的认真，摆臂的时候，摆得特别的高。但是呢，他的力气小，所以呢跳得不怎么远。但是没有关系，老师呢有看到你呢，上课呢非常的认真练习。其他同学呢其实都非常的棒。那我们除了给今天的4个跳远高手，也给自己一个掌声鼓励。接下来呢，我们将要进行收操的动作。刚刚同学们练习的非常认真，那我们舒缓一下肌肉的紧绷，才不会呢明天有肌肉酸痛。好，请起立，上开。好，脚踝绕回背，开始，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、2、3、4，重育来。膝关节绕大圈一点，4、2、3、4、5、6、7，停。好，请各位小朋友到中间集合，蹲下。好，各位小朋友，我们今天学到什么？这是基本的起跳动作。它的动作要领有几个？有4个：抬、摆、跳、蹲。好，第一个抬，也就是抬腿；第二个摆臂；第3个跳，单脚跳。最后呢，蹲落地。刚刚呢，美芳同学呢，非常认真。那我们请美芳同学呢出来做示范。好，美芳同学预备。好，抬，记得写出一个数字7哦。好，摆，手臂往后摆，跳，单脚跳，最后落地。好，美芳同学表现非常好哦。来，各位小朋友给他掌声鼓励。下一次呢，我们将教大家，如何来做助跑，找出呢自己的助跑点。其他动作会了，也会助跑了。接下来呢，我们就要进行跳远的这一项运动。待会呢，下课的时候，小朋友们记得，洗手、擦汗，以及多补充水分。最后呢，我们来一个爱的后背，在一起下课。好，来背，开始。后背。好，我们是教